歌盘，经典韩剧主题曲。我猜我没有一个会唱。阿罗阿法威如，下午好，下午好，午安。皮马会管，希望会，希望会。应该会吧？诶？那只又是出道了是吗？看一下。吃饱了吗？算是吃饱了吧，就今天的份吃完了。应该就是吃饱了。Hello， 杨公公，我看一下有什么歌，有什么歌？韩语新歌排行榜，谢谢卡就送人气星星，谢谢杨公送玫瑰。阿罗，阿罗奶冻卷，他也听到，更不会听好不好？最忙吧。Hello， 沙路，倒数三小时来看合照会卷，合照卷，哎，对，倒数三小时，六点以前，对不对？昨天云觉安利我，怎么安利啊？想去就去啊，来拍一下合照嘛，对不对？很简单，你看，哎，我真的不会安利啊。该买已经买够了，好的，佛系安利。对，因为我其实不喜欢太花钱的东西，但是该安利的还是要安利一下啦。不过我真的不太习惯说去叫大家花钱什么的。可能就是这样子，我的销售才都那么低哦。Hello， 华华，上课偷看，希望不会。上课偷看，没事啊，你藏在抽屉里面就不会被看到了。谢谢可杰宝宝分享，你说差临门一脚吗？那我补你一脚吗？我补你一脚，还是你合照会 pose， 然后？就是我抬脚起来跟你合照，摸你一脚这样，这样是不是太暴力？这样好像不对哦。谢谢佑君的分享，这样给过吗？阿尔法这样给过吗？物理一脚，然后结果就直接吓到不敢来，这样一起比爱心。错过活动没关系，礼拜六来。哎，我竟然成功了！我竟然成功了，是吗？我成功了吗？看来你喜欢物理一脚。Hello， 柠檬，现在可杰宝宝送的枫叶。谢谢柠檬送的人气星星，太酷了吧！谢谢可杰宝宝送麦克风。pose 都还没想那个，还是你也要物理一脚，晚一点去，那你不要超过六点哦。提醒你，现场都送了南瓜线，我竟然成功了，哇！还有谁要物理一脚 ？Hello， 玄阳，不用你提醒。
上下午好，只要我踢就会买。Hello， 戴戴。我再看一下排行榜。先说有几种 pose 可以选才能决定。几种 pose 可以选都可以啊，看你们要什么 pose 啊。魔法小卡放在口袋啊，魔法小卡是啊，谢谢阿爸，可是不能开声音，没关系，没关系。现在换成什么出场的仙女棒？我这是，哎呦，早安黑流星 ，Hello 米雪，噔噔噔噔噔，把魔法存好，直接发动，直接发动那样，然后刷十张，哇哦，噔噔噔噔噔噔，跨年的部分都等官方的回应，对。我看一下有什么东西。Whenever， 一呀一呀哟。嗯，开始玩。棒棒棒棒棒，还是小花花最可爱。谢谢瑞兽的玫瑰，谢谢花生什么树的分享。谢谢鱼萍的分享。小花配绿衣，昨天久违的练了一下暴风雪，好累哦。超累，怎么以前是什么边唱边跳的？突然很问号的哦。到那个哦那那那那那那边就是快断气的那种感觉。到第二段主歌就有一种天旋地转的感觉。哎呀哎呀哦，怎么说？刷我妈的卡买升学券，可以后不用回家了，会被打断。到时候就等官方的，官方公布就会公布了。对，我们现在不能讲。怎么说？我也拿到升血，好久，给你们看升血。哎，这次寄来是几月啊？我都不知道哎。对，可以期待一下，可以期待一下。对，只是还不能讲哪里。八月是不是？我来看一下。哦，长这样。好的，我看一下啊。升血是把钱变成自己喜欢的形状，但对，我之前买鞋也是这样，我说买鞋就是把钱变成自己喜欢的形状啊，然后我妈就给我一个大白眼。对啊，我腿很短的，为什么会这样？怎么那么短？是 Mina。是呀，还有谁？玉，哎，这是怎样？不对吧？我开到三只，这是什么？
这只是什么东西？恐龙吗？我开到三只恐龙，没有某某，没有某某。我开到三只恐龙，当然都指定自己啊。我开到三只恐龙哎、欸，这是妈妈买的啦，其实。啊，我妈当然是指定我，不然要指定谁？好的，我来包起来。对啊，都是，我就开不到自己 DC 款，没关系，没关系。当然当然当然，可是因为开买别人的也不一定会开到自己的 BC 款的。哎，对啊，有三张哎，不过，不然指定研究生都会有三张正式生不是吗？来合照回家。指定自己女儿干嘛？因为自己女儿的麦太差了，所以要指定一下自己女儿。是啊是啊，应该是研究生，然后有三张正式生。做业绩，做一下业绩啊。哎，我桌上这个饼干我都没有吃，可是我不太想吃它。当然，还是要帮冲一下业绩的。哎，真的很久没有开，我以前都堆跌很多，然后才一次开，就这次真的过了很久才来一包，因为它是芝麻饼干，我不太喜欢。不喜欢吃芝麻的，就是芝麻口味不喜欢。八月都要等到十月才拿到，接下来我也觉得接下来应该会更久。哦，这是大头的哈，我没看过哎、欸，哎、欸、有啦，我应该有看过，因为签名嘛，对不对？纸笔签名，所以我应该有签到，可是没有印象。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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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圣诞节可能要清明，哎、欸，好像这样子算下来好像是哦。过三个月的人，对啊，那这样子，那你纸笔是谁包？我没有印象哎、欸，我就签完就会自动忘记了，因为太久了啦，我们很早就签了的样子，太久了。最近签的是，最近签什么？最近签的纸笔是。是什么啊？十月没有，九月升写是什么啊？你都不会拍起来留作纪念？不会、欸。哦，对，民初学生服最近签的是九月的，三张而已，三张纸笔而已。我最近签的是九月。除非特别好看的我才会拍，啊，觉得还好就我就不会拍了。林初我应该是有拍啦，应该吧，我也不知道。这根好烦哦，把它别上去。那应该十二月就会收，应该吧？恭喜毛耶！谢谢好烦，就期待万圣节。期待一下万圣节，谢谢亲爱的盖送花枝精粹，你要硬觉得这些都不会，就是可能腿有点太短了啦，这样。发售才签，对，因为跟你讲发售的时候还没印出来啊，都是发售之后他才会印出来，我们才会签。
户口。嗯，精选，等一下我看一下，我先看那个，看一下，陶晶莹小巨蛋演唱会，噔噔噔噔。可是现在11月，最近进来都要来两次，第一次都不能，为什么？好奇怪。Hello， 中文喵喵，下午好。Hello， 阿翔，下午好。回忆华语哦，那有点太回忆了，我看一下。我要听台剧。礼拜六现场里的 SP 盘可以全部送给我吗？你是说那个盒子吗？可以不要吗？我才不会听台语，我都听不懂。这样子吧。谢阳光送我人气星星，哇，黑糖玛奇朵，天哪，好久了，经典串烧，看一下啊，哈，这有点太旧了，我看一下啊。2001年到2015年，也不知道怎么回事，很奇怪。Hello， 坤坤，好吧，那就这个好了。看一下，吓死我！我以为他又要不理我了，我的平板。哎，我有种他要不理我的感觉。谢谢蜜蜂的追踪。不会吧？哦，好，但是我不会。嗯，吓死我！我以为他真的又要不理我了。欸，可是我真的好像没有很味。我看一下这个，这是什么？这个嘞，2001年，躲在厕所看他漏水塔，真是才不对，真是很顺哦，因为晚上吧，所以没有多少人用。我看看，哈，啊，更多啊，看一下更多。现在在忙，只能偷偷看。好的，觉得不理我才是在忙哦，辛苦了。啊，少女心喷发，经典偶像剧，然后我应该都大概风云变色。经典偶像剧主题回忆上，我觉得我应该都几乎都没听过。完蛋了，完蛋了！我想找一个我都有听过的歌，可是我都怎么办？听过的太少了，那就15年来追过的偶像剧，看一下。八九年级应该听起来比较行，但是剪进去，风云变色刚出生吧？好像是哦，我不知道哎。
哈，怎么办？好难哦，好烦哦。好吧，那就什么？我已经那就很久了。这个吗？不要，经典串好了，经典串烧了。可是啊，随便点一个，不要随便点一个，然后都不会唱，这样不好玩。再创经典，抒情少女心喷，好啦，少女心喷发可以吗？然后就是我都不会唱。哦，好，就这样吧。迪士尼主曲，你看他又不理我了。啊，有了有了有了。哎，可是真的偶像剧真的很久没不见了，以前都会看呢、欸，真的是。绑辫子哦，对啊，运动会影片。我绑两条辫子，哈哈。歌歌，我可不知道这是我什么时候的歌哎，而且基本上我没有看过，我没有看过这部。Hello， 小雨。少了你的手臂当枕头，我还不习惯。Hello， 勇哥。Hello， 谢谢蜜蜂的分享。只听过歌，我也是哎、欸。我会耐心的等，好像是小学，我小学的时候的歌。你的怀抱当暖炉，我还不习惯。什么表演的舞？到时候就知道了，总有一天会公布的，请稍等。想念不会到来，是谁？我看一下是谁。我不知道他是谁，等一下，我只知道林依晨，但是旁边是谁？谁？衣服袖子只套一边，因为很热，这是时尚。我以前小时候练舞的时候也都这样子。练舞街舞的都会这样穿啦，没事没事，只是我昨天又忘记要去练舞，所以我就穿一个很厚的帽T，然后就算了，我就这样吧。Hello 奶奶 ，Hello 志宏，时尚尖端是我，没有，这已经这样穿很久了，好几年了，连上衣都没穿的。没有啊，我有穿啊，我有穿吧，我都一直套着哎。佛时超时尚好不好？小时候这样穿。我的那个真的是。没有啊，嗯，林远的限动我都有穿啊，贺军翔，哦，贺军翔是不是？
啊，他的限动我都有穿呢、欸。我知道啊，贺军翔不是什么小美还是什么的，是啊，我知道，我知道他，他也没有多老吧。通起来的时候不应该才是差不多吧？可是我还是知道他。1983年，什么一九八？对啊，1983年不老啦，不老。所以我知道他，还没。可是我没看过他演的东西，我知道这个人，但是没看过他演的东西。Hello， 宝。嗯，不知道怎么念。好久没怎么听过是他，暗恶魔在身边。哦，真的没听过。哎、欸，我真的没看过，没有《恶魔在身边》，我认真没看，我连《流星花园》都没看过了。成名作是哪一部？啊，合唱会耶！期待陈英老师的。说实话，我应该是从《海派甜心》才开始看，其他我都不知道。真的假的？是恶魔在身边红？是佛罗斯？我有看过《公主小妹》，没看过《爱是百回》。还是真的吗？我看过《公主小妹》，《公主小妹》蛮好看的。5年只看，我这五年，最近这五年吗？我应该也差不多哦。我只看过那个，那叫什么？郭雪芙演的那一部，渣男渣女那一部，那部叫什么？就有一阵子很前一阵子很红的，我只看那个。蔡国对《海派甜心》，《海派甜心》那边我有看。再来还有一个是什么？趴下趴下，他只看穿个那一集而已，那个片段我都看过了。没看深，看那一集就够了吧，看那一个片段就够了吧，我干嘛要看整部啊？啊，对，我们不能是朋友，对对对。如果我说爱没有如果，他们也，对，我这几年大概只看过这部吧。我连那个我们不能是朋友也没有看，就没看。还有什么？我真的已经超久没看了。可是趴下在播出的时候我都不在家。啊，想见你，对啦，想见你，想见你有看了，就这两部吧，我应该就只看这两部。如果我说爱没有如果，你是不是会难过？若如果再来找借口，对，我这几年来应该就只看这两部。Hello， 健健。爱没有如果，真的爱我就放手一搏。他以为在学哦，真的吗？杜鲁娜也蛮好看的。李国啊，李国义，李国义，
选什么？李国毅之前演过一个什么？忘了。我只有大概知道，许光汉，对，许光汉，许光汉有帅，《想见你》。啊，《自由年代》对，那个我没看。拜权女王的片头哦，真的吗？我不知道哎、欸。拜权女王好像没看。啊，房客哦，我也没看。爱我没有如果，错过就过，你是不是还难过？什么滴滴五二家族？艾莎时期啊，多久以前？哎、欸，可是我也没看，我完全不知道这部戏其实。三国还怎么样？哈喽悠悠，那是不是要看一下？我在一部剧有出现一下下，但是我忘记是哪一部了。我真的完全忘记哪一部算了，我完全忘记了。一人出生啊？对啊，什么时候？艾莎十七什么时候？15、16岁的时候拍的吧。没事，当个 dancer 而已。我那时候在剧里面当个 dancer 而已，片头曲吧，当个 dancer。15、16岁拍的，但是我忘记叫什么了。因为那时候就是我都没有在看呐、啊，然后把我抓过去跳个舞这样子，然后我就哦跳舞，好跳舞，跳什么舞这样。然后说哦，穿礼服跳舞，好，就当 dancer 15、16。没有，可是他们好像拍完之后很久之后才播出，就是把那个片头曲拍完之后很久之后才播出。江静华演的，忘记叫什么。是晨晨出生那年，2000几啊，我不知道、欸。不是拜权女王，2006，那我也6岁了，幼稚园。虽然不知道晨晨几岁，我不知道，国二吧，没有人会知道他几年出生的、啊。你为什么给你的酒出现了？还等我？你还等我？你好寂寞。国童14岁吧，14岁啊。不要，别想叫我说什么2020减14岁哦，等于2006，我知道，但是通常呢，我不会主动去算这些东西。可是还有推荐知识吗？哎、欸，我真的不知道有推荐知识吗？现在既然大家都来问推荐知识，但是我想一下，没有。你们想什么姿势就什么姿势啊，爱心就爱心啊，开花就开花、啊。1-10，对啊，
最简单的一到十，情侣吵架之情侣吵架之事，我应该就不会跟你拍照嘞。啊，吵架之事是什么？打架吗？这样吗？打架这样？爱怎么拍就怎么拍。对啊，我真的是一个非常不会拍照的人。我应该会带我的炸鸡去。冷淡，我们可以玩那叫什么？对啊，我刚刚的那个补一脚，物理踢的姿势，飞踢的瞬间。哎，我不知道可不可以飞踢，也好好玩的。很少自拍，对，我不喜欢我的，你知道我通常拍照都是就说你一直按，反正我就随便动，然后就是捕捉那种最自然的瞬间，我就给它泼上去了。我很不喜欢定点拍照，其实会比爱情的，对啊，最基本的爱情嘛，对不对？我要拿我口红逗一下，我要拿我，等一下啊，等我一下。拿个方块书，叶凯，叶凯是什么？是坐椅子。哈，到时候看看。如果坐椅子不喜欢，那我就用手。因为比较常发限动，通常都是转贴别人的限动，因为我不想自己发限动，然后他我都会说，哎，那你们发记得标我，我直接转就好了。只能照片，当然啦，当然啦，只能照片啊。好像都看另一边，什么啦？哎，好好笑，你喜欢离婚的 feel 是不是？对啊，转发连内容都不用想，加个 GIF 就好了。我都这样，然后就会被骂说你真的很懒哎。我说啊，我就真的做鬼脸，可以啊，可以吧？我不知道哎 ，I don't know， 应该是可以吧？我也不知道。就是难得能拍照拍一些奇怪吵架情侣风，很酷哎，好有创意啊。我超喜欢吃芥末口味的，芥末超好吃的。要戒，对啊，可是戒不掉就算了。对，还有圣诞餐会，可以现场看，可以哦，有来圣诞餐会他就看到哦。终于可以开始减肥，对啊，我现在在减肥啊。当然是维持自我啊。我不是那种你们在我就会保持形象吃东西的人，我才不是呢。我都已经在直播上这样子了，你觉得三战餐会还有可能突然有形象吗？有素的吗？我不知道，应该会有，就是我不知道哎、欸。哦，我不喜欢吃汉堡。
减肥但是不戒零食。对啊，当然我还被叮咛说你不能只吃东西不理粉丝哦，我说好啦，都已经知道我会做什么事情了。特制的加放快速的餐没有哎，那什么？专属天使，没有什么，没有谁能取代你在我心上。拥有一个专属天使，我哪里还需要别的愿望？顾家粉丝好吗？我不知道什么直接吃直播吃掉。你们是不是都没看捷运直达？对，我没有看。我今天直达，我只看了松山机场。为什么今天那么热啊？突然觉得今天天气很好哎，明明昨天超冷的。我想吧，你是我的专属天使，为我能独占。不就第一集对，啊？目前暂停，不是才刚开始吗？真的，热到不像十一。对啊，我今天起床就觉得怎么那么热？看一下还有什么歌。不会，我不会跳过。No， 他不让我跳。好，谢谢叔叔送的枫叶，热到不上去。对啊，昨天很热，昨天很冷哎，其实，就今天起来就觉得好热哦。啊，暂停试音，天哪！推捷运车厢，啊！可是，如果台中有捷运的话，应该很方便。因为之前去台中只能坐公车，很麻烦。哦，我没有开空调，我是开电风扇。可是他是真的吗？谢谢叔叔。礼拜五要开始，没关系，冷点比较好。热的话，我没有衣服穿。我今天早上好热，我刚只能穿这个。我已经把冬天的衣服都买好了，所以可以开始变冷了。周末还有可能下雨，好讨厌，我不喜欢下雨。终结者，这样很棒哎！台中，我很喜欢，还蛮喜欢台中的。以后别做朋友，朋友不能接受，想爱你的冲动。我只能笑着带过，最好的朋友有些梦。只是想，其实我觉得乌马吃起来，我真的吃不出来，就是好吃的烤肉这样。多多来台中就可以去看，希望会比较喜欢台南，因为台南，哎，我真的上次去哪里？上次秀唱去台南，那个吃那个丹丹，我就跟姐姐说，我们不能就住这嘛，笑死不停，开心 ，uni 烧肉。乌马普普，我其实就吃不太出来，就是觉得好吃。蛙贵嘛，蛙贵，对，台南的蛙啊，其实很想去台南玩呢，就是看一下名胜古迹之类的。赤坎楼。以后别做朋友，朋友不能接受，爱你的冲动，我只能笑着带过。再自己做成。
有点远了。去乌马要说不要哦，去不腻。我可是连红毛城都可以一直去的人，而且全都不用钱，所以就一直去一直去。太折磨，我只做只手。好不了的伤口，就要去台南训练。好，红毛城好久没，红毛城很棒，还有那个官邸。就走到世界尽头。换下一首歌。啊哈，不让换。花园夜市，我真的没有去过耶，花园夜市。什么十公斤？为什么突然讲到十公斤？啊，你说胖十公斤？不要啦，不要，先不要。哦，流星雨是作曲，是平井坚做的、哦，我现在才看到哎。突然很想喝醋，苹果醋。可是我以前喝的苹果醋是哪一家？清新的苹果醋，突然想喝。刚刚那个听完前奏，我就有一种 feel， 我想喝苹果醋。一条走十分钟，有很多人是吗？哦，哦，翻唱平井坚的啊、哦，我不知道哎，还没出生吗？我不知道，流星雨什么时候播？因为我真的没看过。去看流星雨落在这地球上，让你的泪落在我肩膀。要你相信我的爱，只肯为你勇敢。像狗狗被训练反射都是哎，一米超，那应该是不是就还没出生？突如其来也没，突然很想喝，一个 feel 是喝苹果醋的前奏。可是我还在喝康巴，我现在喝完了，我还有一杯，等我。Oh no！ 等我一下哦。看流星雨落在这地球上，原来木在后面。某些歌都会突然想看海贼王，国中暑假每天，对，国中暑假会看一堆漫画，我也是，国中暑假有看超多漫画，高中的，高中是上课期间一直在看火影忍者，妈妈超爱周渝民，好像也是哦，我妈好像也很爱周渝民哦，好像是哦，承受一米的背，他会被我烂丢，不是被没收吗？什么？他哥。什么网络有问题是吗？好了，我的网络有问题了，来吧，修网络喽！直播日常修网络，安恩不分，哦，真的吗？东海跟仔仔，对啊，我妈以前还喜欢润，那时候好像润有什么一个广告吧，我忘记是什么，就是。然后有附那个磁铁，然后贴在我阿妈家的小冰箱。然后我那时候好像才，我印象深刻，才幼稚园嘛。然后我妈就每天跟我教育说，妈妈喜欢这种类型的。然后我就哦，然后后来才知道哦，她是 Rain 这样。
正常。哎，太好了太好了，瑞有跟蔡啊，那个跟猫猫一起跳舞对不对？所以我第一次知道瑞就是在我家的阿嬷家的小冰箱上。他是哪型的？他都不是哎、欸，这跟我长得，长很像。这种类型不是，爸爸就跟我长得一样，比我黑一点，但是跟我长得一样。情的定义，奇迹会发生也不一定。没有，因为是小时候我跟我爸长很像，长大之后就跟我妈长比较像。金泰熙吗？金泰熙很漂亮。Hello 陈，下午好。没有人了解，没有人像我和陌生人的爱恋。我想我会很想你，可是我刚刚才遇见了你。我怀疑这奇遇是个恶作剧。我想我已慢慢喜欢你，因为我拥有爱情的勇气。合照是可以单独跟你拍照，是的，合照会是可以单独跟我拍照的。还有 一盘 special gift 这样。超常买韩团的杂志都会附海报。哦，墙上对，哦，可是我那时候买杂志是附日团的海报这样。很熟的歌，就是很小时候的歌。我找不到很好的原因去阻挡一切的轻易，这感觉太了解不能说明。我相信这爱情的定义，奇迹会发生也不一定。有光上半身，以前那个很红哎、欸，那叫什么？我忘记了。啊，我刚刚举起手，开一声，合照会剩两个小时，没错，六点以前要买哦。我想我会开始想念你，可是我刚刚才遇见了你。Hello， 小叶。他们都剩大概五分钟的时候买，就喜欢杨宇的海报。那个时候一直对啊，一直在唱那个，我突然忘记那首歌怎么唱。对，《恶作剧之吻》主题曲。欸，这我不会。爱上你。不敢让自己靠得太近，怕我没什么能够给你。爱你也需要很大的勇气，怕我自己会爱上你，也许有天会情不自禁。想念只让自己苦了自己，爱上你是我情非得已。其实我不太爱唱这首歌。啊，这也是流星花园是吗？就是我只知道它是庾澄庆的歌，但是我不知道是哪一部。我在唱副歌。哇哦，怕我自己会爱上你，不敢让自己靠得太近，怕我没什么能够给你，爱你也需要很大的勇气，只怕我自己会爱上你。也许有一天会，
想念只让自己苦了自己，想念是我情非得已。哎，我最后一个音都不知道怎么唱啊？这个是什么？你仔细调查，爱的真爱，爱你能否敢？也想拿起扫把，在他心里洗洗刷刷。就是就自我爱他，上了眼皮会乱扎，用他的心电感应我的想法。这是什么歌啊？就是就自我爱他，上了头发会翻叉，用他的笑脸每天准时打卡，爱上冰淇淋在嘴里融化。我都在乱唱，谢谢雪艺上的初心者徽章啊，命中注定，对不对？是吗？不知道什么可，对，我真的不知道什么。教科书都有，这集女主角妈说，如果她进步，啊，好可爱哦！命中注定，我好看。总想带着雷达到他梦里仔细调查，爱的真卡还有没有副卡，也想拿起扫把在他心里洗洗刷刷，念头都清楚了，就是就此我爱他，上了眼皮会乱扎，让他的心电感应我的想法，一句不差，就是就此我爱他，上了头发会分叉。怎么那么高？爱像冰淇淋在嘴里融化，热唱的。但是我觉得更好像只听过几次。我很喜欢那种很甜的歌。让他的心灵感应我的想法，就是就是我爱他。太高，让他的想念每天准时打卡，下一首不会唱。害怕醒来不在你身边的时候，害怕从此不在你左右，或许我还是会不知所措。从今以后没有我，我不会唱。卡！哦，这个难哦，这个真的很难，我平常都不敢唱陈小春的歌。受尽委屈，找不到相爱的证据，何时该前进，何时该放弃，连拥抱都没有勇气。谢谢云云送的初心者徽章，下午四点开启夜唱模式。能陪你到这里，已经有些事不可以，超过了友情还不到爱情。哦，真的吗？刚好在播暧昧，可以上玩火奶茶。该不该哭泣，想太多是我还是你？好难哦，卡，卡。
你爱的微笑，一路上寻找我遗失的美好，我划过嘴角，我不会唱啊，多的风景也走不停靠，只一心寻找我遗失的美好，我在唱遗失的美好这五个字，卡，欸，回来了吗？欸，回来了，欸，都被我卡完了，那我来再找什么嘞？八九年级，经典串烧，这什么？这好难，跟吃东西一样没事。这是什么？哦，真的假的？睡衣生写纸笔，哇哦，竟然是你！怎么样？我写什么？那个太久以前签的了，全部都忘记。刚对啊，我89年的。我来看一下有什么。我会这个，我刚唱完，唱完没有？啊，是 Love Song。好，等一下，等一下来这个。只要我了解这幸福感觉，每个值得去付出一切，能够遇见你，认识你，喜欢你，爱上你，感谢我每滴眼泪，只有你明白我有多珍贵，好的值得因为我改变，请你用温柔交换我灿烂每一天到永远那一天。我是89年11月，是八年级生的18中的18。未开出个花园，手牵手走过这个冬天。先做一个茧，爱先总是要很甜。好难的，主歌好难的。你的视线要不是比前面还遥远，勇气怎么出现？当你终于走到我的面前，完成所有的画面，就算哭了三天，唱过一遍，只剩喜悦。只要我了解这幸福感觉，好嘞。能够遇见你，认识你，喜欢你，爱上你，想你。只要你明白我的多珍贵，好的值得你为我改变，请你去温柔召唤我，参加上任何一天。啊哈，矿泉水麦克风，没错。谢谢我的追踪。一下课直接来 ，Hello 瑞恩。只要我了解这幸福感觉，每个值得去付出一切，能够遇见你，认识你，喜欢你，爱上你，感谢我每滴眼泪。只要你明白我有多珍贵，好的值得你为我改变。到永远那一天。好，我们存钱没听过初恋，
啊，那个麻辣鲜师对不对？但是是能敲12号的热量，好像可以哦。五、哦，等一下哦。放弃你，放弃爱，放弃了梦被打碎，忍住悲哀。我以为是真诚，我走在那里去。难过的是忘了你，忘了爱，尽全力忘记我们真心相爱，也忘了告诉你。我要当老师，谢谢 Ransom Kiss 啾啾，但是我只会这句，我只会我难过而已。神曲没错。还有什么啊？又是暧昧，暧昧不行，太难唱。这是什么？不会。一句歌，这个我会。每一次都在徘徊孤单中坚强。每一次就算很受伤也不闪泪光，我知道我一直有双隐形的翅膀，带我飞，飞过绝望。他就飘一直等哎，谢谢你的分享。今天是唱播吗？因为不知道干嘛，我就一直唱歌啊，顺便练一下唱歌。难听就算了，反正那种难听也不会比节目上播的难听。带我飞，给我希望，我终于看到所有梦想都开花，追逐的年轻歌声多嘹亮。我终于要想用心凝望，不害怕哪里会有风就飞多远吧。谢谢今天上新四叶草，很真没想吧，谢谢节目有他、不正面就不是林依云的哦。还有什么歌呢？没听过，这个唱过了。No， 不知道，我什么都没听过。张韶涵，但是张韶涵很难唱，其实节目效果呢，特别挑。我大破音大走音的那边，花太卡吧，有六折哦，真假的有六折，买起来。我不会唱。两件，对啊，很棒哎，很便宜哎。华泰是桃园是不是？我还没有去过华泰，好想去哦。在我转身之后，你却拥抱着我，在放手以后不再拥有彼此的温柔，在我转身之后。你的泪不停留，虽然心很痛，却只能说分开以后。下一个，香草。
草恋人我也没听过，拼了，遗失的美好，唱过了。最近还好吗？情歌，情歌是哪个 ？Piano， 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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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真的都没听过。樱花草，我们都傻。花香，缺氧，完了都是陈雅诗的歌，但是谢君上 kiss 啾啾，哦，这个我会哦，麦克迪穿魔法小卡拿出来，我魔法小卡没有魔法里面了，但是我会唱歌很少。我的世界变得奇妙更难以言喻，还以为是从天而降的梦境，直到确定手的温度来自你心里。这一刻我终于勇敢说爱你，一开始我只顾着看你，装作不经意心情飘过去，还窃喜你没发现我躲在角落，忙着快乐，忙着感动，从彼此陌生到熟悉，是我们从没想过真爱，到现在不敢期待，要证明自己曾被你想起日历，我胡思乱想，就从今天起 I wish 像一个陷阱，却从未犹豫相信你真的愿意，究竟给我惊喜，关于爱情过去没有意想的结局，那天起却颠覆了自己逻辑，我的怀疑所有答案因你而明白，转啊转就真的遇见 Mr. Right。 谢谢田中栋梁，是我来签的，只能唱这首歌。谢谢妹送掌声鼓励，尖奏来宾请掌声鼓励，这样。一开始我只顾着看你，装作不经意，细节飘过去，还窃喜你没发现我躲在角落，忙着快乐，忙着感动，从彼此陌生到熟悉，是我们从没想过真爱，到现在不敢期待，要证明自己曾被你想起 ，really， 我胡思乱想，想从今天起 ，I wish。像一个陷阱，却从未犹豫相信你真的愿意，就请给我惊喜，关于爱情过去没有意想的结局，那天起却颠覆了自己逻辑，我的怀疑所有答案因你而明白，转啊转就真的遇见 Mr. Right， 我的世界变得奇妙更难以言喻，还以为是从天而降的梦境，直到确定手的温度来自你心里，这一刻我终于勇敢说爱你。欸，小说可以唱完整首歌的大概唯一一首吧，因为我小时候就很喜欢这首歌，我就会再唱这首歌。我知道我要唱什么了，白兔。哦，歌白兔很难唱，唱唱看再说。谢谢金色花之精粹。不会唱。我不会唱。爱上你不需要理由，你到底懂不懂？可是怀念竟比失去还要更难受。哦，爱让我想起你的时候，泪禁不住滑落，可惜你永远
我会唱，再一次，等一下。谢阳光唱，掌声鼓励。再挑战一次。什么都不要动，只想继续做梦，害怕醒来以后我就……啊，我真的不会唱主歌了，就这样吧。你不需要理由，你到底懂不懂？可是怀念竟比失去还要更难受。哦，爱让我想起你的时候，泪禁不住滑落。或许我永远都看不到，想你不需要理由，你到底懂不懂？伤心快乐在回忆中反复的交错。哦，爱让我想起你的时候，泪禁不住滑落。可惜你永远……好难哦，好累哦，放弃。好累哦，不行，唱拜托的歌真好累哦。英文歌，哎，因为我很少听英文歌，其实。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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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是小说的。从前，从前就有文艺复兴，恋爱是否变成最早的文明？朱丽叶的故事流传至今，都什么年代了还傻傻震惊？敢不敢 ？Give it a try try try， 你身体在语言在暗示什么？节奏变，别停下来，让这声息拨弄你心中的日火，因为爱。爱就爱，敢爱就是 feels good good good， 因为爱啊，唱错了。谁在那装？用力去爱 ，so true true true。怎会游戏阿妈爱上天鹅是踩着稀奇，用那个蓝色体温到温习。这是想唱感悟没有。Hello FFF，哈喽托莫，我记得有一首歌啊，是什么？这个吗？哇，他不理我了，要突然，因为就不想唱了。One Direction 吗？我很少听，真的很。爱我的话，给我回答，我的爱呀爱呀没时差，等待是我为你付出的代价。爱我的话要回答，我只等你等你一句话。走太远，谁走太远？啊，我不会唱，我只会两个。两句宣话，偷看一个小时，老师都这样啦，我高中也这样哦。我要再唱一个蔡依林。
爱我的话给我回答，我的爱呀爱呀没时差，先华认真上课哟，墙壁弹奏着抒情乐，湖屋顶用拉丁式的黎明颜色，我已经开始微醺，火红的舞衣悬在千钧音响尽，脸颊不动风浪鸣歌的声音，悬在床柜将手冰荒的轻轻对着风温柔回应，原来爱可以奇迹，马德里不思议，突然的想念你。哎，其实我没有练过哲林的歌，好像是。马德里不思议，突然那么想念你，我带着爱抒情的远行。没有，是要换气要换对，我刚忘记换气。火红的舞衣悬在在绿荫小径。脸颊不到风浪鸣歌的声音，悬在床柜小酒冰荒的轻轻对着风温柔回应，原来爱可以接近，马德里不思议，突然的想念你，才会拨尖的声音，只有孤单变马德里不思议，突然那么想念你，我带着爱抒情的哦有人所以用鹅毛笔写了封信给你，千回到纸里，对，我说我没有练过。天的声音，只有孤单落雨马德里。马德里不思议，突然的想念你，才有崩天的声音，只有孤单落雨马德里不思议，突然那么想念你，我带着爱抒情的远行，马德里。我要再次，我要唱前面，唱前面。人鱼在时刻墙壁弹奏着抒情，月湖屋顶用拉丁式的黎明颜色暧昧的勾引，我已经开始微醺。火红的屋顶旋转在绿荫小径。连叫不到风浪鸣歌的声音，悬在墙柜小酒冰荒的轻轻对着风温柔回应，原来爱可以寂静，突然的想念你，从破茧的声音，只有孤单被浓郁马德里不思议，突然那么想念你，我带着爱抒情的远行，刚刚说什么 One Direction 的歌曲，我记得一首歌，我想一下，你唱着冰荒的轻轻对着风温柔回应，马德里不是一突然的想念你，看一下啊，
马德里不思议，突然的想念你。写了封信给你，有什么歌啊？Off of my head and fall into my arms instead. I don't know what it is, but I need my one thing, and you got my one thing. 什么？这个？这好久，我小学的歌哎。You're insecure, don't know what for.Light on my world like nobody else. The way that you fit my head gets me overwhelmed. 这是我小学的歌哎，我记得。You don't know, oh oh, you don't know you're beautiful. But I can see you understand why I want you so desperate. Right now I'm looking at you and I can't believe you don't know, oh oh.You don't know you're beautiful. That's what makes you beautiful. 放了他们很久了。You got it wrong. To prove I'm right. Oh my god. I don't know why you're being shy and turn away when I look into your eyes. Everyone else in the room can see.哦，太低了，唱不到，等一下哦。Baby, you light up my world like nobody else. But when you smile at the ground, isn't hard to tell. You don't know, oh oh, you don't know what beautiful. I can see you understand why I want you so desperate. Right now I'm looking at you and I can't believe you don't know you're beautiful. That's what makes you beautiful. 后街男孩 Old Direction， 你说 Ren 的 Love Song 吗？我看一下Ren 的 Love Song， 这边有吗？有哎、欸，那真的是我小学，什么英语歌唱比赛的那种选曲，别班有听过，别班有唱过。因为我很少听英文歌，其实。好像是这样的，对不对？我爸好像唱什么 You 的，我忘记了。난은어떻게난은어唱错段。对，就是这首。我忘记我们班唱什么歌，也是很有名的歌，可是我忘了。我忘记叫什么歌了。再唱一首，我就要关了。
首什么 You 的哎、欸，我忘记唱什么了，我真的完全忘记了。Think boy, our desire trying to fill that void, or do you need more? And it's hard keeping it so hardcore. I'm falling. In all the good times, I find myself longing.For change, and in the bad times, I feel myself. I'm off the deep end, watch as I dive in. I never came around. 我在乱唱。Cause of the service, when I can't notice. Stay with me, because of you. 好像不是哦。我没有追 EXO。In the shallow, 算了，太高了，不行了。不会唱，郭采洁当然不是，是英文歌，叫什么？等一下哦，那个年代的歌，跟 What Makes You Beautiful 一样的歌，忘记了，忘了，我真的忘了，我什么都不记得。欸，我真的忘了欸，叫什么什么 You 啊，到底叫什么 You？ 刚讲到 EXO， 我就想到这首，欸，但是有中文版，看一下。欸，那时候他们刚出道欸，超酷的。不是，还是不是 You 啊，忘记了，我再也无法接受。没事，讲到 EXO 就想到这首歌。我就是完全忘记哼一小段怎么哼的，我真的完全忘记，啊，不重要啦，不重要。请告诉我，为什么人会变得不一样？那些听过的言语，是真的存在过吗？早就忘了应该要努力爱着他，早就忘了心去包容他。但我完全不记得。隐形在你的面具背后，充满许多的表情，到最后却始终如一。我们要这样不再看彼此的眼神吗？不再说你爱我吗？哎，他继续唱哦，我唱到40分好了，一直唱。改变就能到达，告诉我妈妈妈妈。对啊，是什么路啊？真的是一个很好的问题，但是我真的完全忘记了。在爱情里的宝藏被我发现。你就是我寻找的稀世宝贝，这是什么都不记得，我记得是一个很 rap 的歌。太过心机不对，用力爱会碎。
我身经过最后才完美，你眼里我出现，听我在你身边，一眉眼一的侧脸，不是不是小小是凌晨，你的明天从头到尾我一人先，我的心变成了口袋的一面， Just for you 不停的给不停的给， Rockabye 不是是对不对，我一边疑惑一边更加迷恋，没关系啊，不重要，不用找了，不用找了。用力爱会碎，太过缓慢不对，哦太完美，你眼里我出现，停我在你身边，呜哦呜哦，你的。哎，这个我看一下，这是那个年代的歌，薛宝就是很后面了， Someone Like You 也不是，好啦，不重要啦，真的不重要啦。一直他，一直他喜欢你。东西想不出来，还好我没啥。太过心机不对，用力爱会碎。就那个年代的。哦，太完美，你眼里我出现。我知道怎么查了，就查那个二零多少二零。2010年之类的英文歌，当红英文歌。我已沦陷。英文歌。先去吃饭，好了，见见，拜拜。快快快！想跟他们把你限定，想把你嘿嘿嘿。跟我说你爱我。跟我说你想我，跟我说你爱我，跟我说你想我。我来看一下，把就是当红的那种。十年前疯狂 repeat 的西洋金曲，哇哦，好像很多哎、欸，感觉这是十年前的东西耶、欸，告示牌火爆单曲 ，TikTok 不是 ，Rolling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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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ppy， 哎、欸，好像比 Happy 更早 ，Love Is Shape of You 不是，好像还要再更早以前。最新流行歌 Lady Gaga 找不到，还是是更早以前啊，还是是更早，好啦，真的不知道啦，Call me maybe 不是 call me， 比 call me maybe 更早。Just call me maybe， it's hard to look right。唱一下 call me maybe 好了哦，我要关了啦，我要关了，不重要不重要。男生。Don't ask me, I'll never tell. I look to you as you fell. I know you're in my way. I try my soul for a wish. But at least I'm dying for a kiss. I wasn't looking for this. But now you're in my way. Your stare was holding ripped skin was showing. How my wind was blowing. Where I think you're going, baby? Hey, I just met you. At least crazy. But here's my number.
So call me maybe It's hard to look right But maybe I need the number So call me maybe Hey, I just met you I'm this crazy But here's my number So call me maybe And all the other boys Try to chase me But here's my number So call me maybe You took your time with a call I do no time to wait for You're giving nothing and all But still you're in my way I beg and borrow and steal Have a sign and it's real I didn't know I would feel it But it's in my way You're still with holding Ripped jeans, skin no shining Hot night, wait no spoiling Where I think you're going, baby Hey, I just met you I'm this crazy But here's my number So call me maybe It's hard to look right At you baby But here's my number So call me maybe Hey, I just met you At least crazy But here's my number So call me maybe And all the other boys Try to chase 好嘞 So call me maybe Came into life I miss you so badI miss you so bad I miss you so so bad Before you came into my life I miss you so bad And you should know that I miss you so so bad 喉咙要顾不是要喉咙唱歌还好还好 At you baby But here's my number So call me babyWe should sing the front. I don't know where she went well. Don't ask me, I'll never tell. I look to you, that is fair. But in my way, you're standing strong for a wish. Pennies and dime for a kiss. I wasn't looking for a lace. But now you're in my way. You're still withholding. Ripped jeans, skin was torn. Hot night, wind was blowing. Where I think you're going, baby?好的，我要关了，各位，拜拜，拜拜。哎，这首歌因为那时候就是 Carly Rae Jepsen 嘛，然后我的英文名字叫 Carly， 同名，开心，跟他同名，所以那时候他一出来的时候，我就想说哇，她好漂亮，这样。对了，拜拜，搞不好哪天就突然想起来，拜拜，我那个排行。第十名是花生小魔术，第九名是叔叔，第八名是阿米，第七名是柠檬，第六名是杨公公，第五名是呛辣咖喱，第四名是甜中豆粒王，第三名是吴瑞恩，第二名是君，第一名是可杰宝宝，谢谢你们，是 Carly， 一云是我的拼音，是我的名字的拼音。我应该没有讲过我英文名字，不过从小到大我就是叫 Carly 这样。拜拜，三、二、一，拜拜。对对 ，Carly， 拜拜。